谢谢啊。就你感谢这个东西是一个早餐吗？大家好，就是苏阿拉，今天又来到了房上，带你们来吃一个早餐。拍早餐这件事我真的是抗拒，虽然现在可能已经不早了，快十点了。Hello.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要拍照吗？这么巧吗？我可以拍吗？可以的。好嘛，哎哎哎，抱歉，哎，这人真的好帅哦。哦，拜拜拜拜，谢谢。接着说，我们今天去吃一个肉丸胡辣汤 ，Let's go。要不来个大碗，再来个咸鸭蛋。哎，乌拉拉。你看这个位置光线有点暗，我等一个亮点的地方。可以可以，你们两个人就吃一碗啊。三包子里面。我可以拍吗？啊，好啊，这太丑了。可以的。谢谢谢谢。这么多人就得吃到。花汤的馍就得掰得相当粗犷，块小了就不好。而且老板刚才说汤快没了，掰完了以后这么大。没有吗？没有嘞。辣子油，谢谢啊。就你感谢这个东西是一个早餐吗？肉丸胡辣汤的肉丸，然后白菜、土豆、豆角、油泼辣，下面是我掰的馍。啊，你看我这脸上肿，起得太早了，你知道吗？十点多起得太早了。正常来讲，这玩意儿你们看着是不是挺硬的？但是如果家里有条件的同学呢，可以再来。哎呀，辣牛肉夹馍，再加一颗咸鸭蛋。如果你想开启完美的一天，就从这样一顿早餐开始。嗯，哎呀，王哥也。就这样顺着往边吃，就往嘴里滑着的时候，一口蔬菜，一口土豆，一口丸子，一口馍，惊喜连连，特别香。特别好吃。虽然叫肉丸胡辣汤，其实汤很少，吃的主要还是那种咸鸭蛋。特别好吃，而且特别牛的是，一点儿都不咸。按摩，嗯，我感觉我好像吃不完，幸亏包里有点存货，主要还是起太猛。正经人谁十点起床？我点完，人家就卖完了。店这个店已经打烊了，因为老板都在打扫卫生了，是一个包场的状态。我还是把肉倒到汤里面，这馍我感觉我吃不了，带回去打包。这个肉蘸胡辣汤也绝了，特别好吃。现在是十点了，所以通常来讲，晚于这个点你们就不用来了，好不啦？好的，我们今日消费31元。好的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